我妈咧白面讲，即摆就是要，即等下要请去灵岩山寺供佛，就有七朵莲花，有咱阿三哥站的透明雕到11点外，嘿啊，吼，这符啊代表福来了，嘿，好，大哥专门来给咱支援摆事，感恩，啊。天贝哦，这非常营养哦，看起来就色香味齐全，这是火灯，等内底当点7色的火，燃起活泉灯，内储心头火，愿此大智慧，照破众无明，嗡阿吽，嗡阿吽，嗡阿吽，啊，家己比赞者。阿弥陀佛有这个因缘殊胜，咱菩提山来做感恩阿弥陀佛。